接下来的练习是完全一样，除了数字不一样之外，基本上一样。但是它这里是给的是水多少质量，然后呢里面的溶质、硫酸多少质量，然后得到一个密度，然后呢一样要算末浓度，升分之末要算百分浓度，是下面是溶液质量，上面是溶质质量。这样的给条件方法应该更好处理才对。来，第一个问题，重量百分浓度多少？下面要放溶液质量，上面要放溶质质量。这里的质量的算法应该会更简单，应该会更简单，然后就可以求出来了。它的百分浓度有多少？停车站借问，这有多少嘞？来 ，7。七号，你的答案不会哦，一定要摇头吗？你不要尝试一下吗？我为什么说更简单？因为糖水的质量就是糖质量加水质量啊，它都给我啦，水给我啦，糖就是所谓的这边就是所谓的硫酸也给我啦，所以质量很好求啊。啊，百分浓度下面放溶液质量，上面放溶质质量。溶液质量就是溶液，就是溶质加上溶剂啊，就是糖水就是糖加水啊，糖也给了，水也给，就直接加就好了，就把它加起来啊，就算出来。那上面就是溶质质量49啊，就这样啊，数学上也很简单啊，都配好了，所以就 24.5 啊，解决掉了。下一个换成末浓度，就是比刚才讨厌，就是刚才的例题，我直接告诉你体积一公升，这里显然没有嘛，这里只有个密度嘛，可是我需要体积嘛，又回到以前的密度公式 d/V/N， 我要怎么把它变成体积呢？啊，注意啊，体积要以公升做单位啊，啊，就去这样做嘛，就这样做就可以了，啊，下面放升嘛。上面放摩尔嘛，那49公克是几摩尔啊？怎么算呢？然后呢，你现在的糖水就是硫酸水溶液这么多克，那有了密度，你会知道体积吗？然后就往里面带就有啦，就这样子而已啊。多少嘞？应该瓦锥嘞？可爱大帅哥。帅哥叫做，你们班有35吗？你们班有35号吗？没有35号，23号。你也要微笑吗？然后告诉我不会哦，但是好省时间哦，就站起来说不会就没事了。啊？那不好吧？摩尔浓度下面放公升，上面放摩尔，下面放公升，上面放摩尔。但是问题是没有公升啊，没有体积啊，密度公式 d/V/N 嘛，所以要怎么求体积？体积就是质量除以密度嘛，体积质量除以密度嘛，质量就是溶液质量嘛，密度就是溶液密度嘛。那溶液质量多少？然后151加49啊，糖加水啊，才是糖水啊。然后呢，除以体积嘛。然后跟你讲，我这里就不直接，我没有用前面这个，我没有用前面这个体积等于质量除以密度，我直接来写公式塞进去，做法一样嘛，做法一样。然后就开始带啊，数学啊，算一算啊，就留着就好了，不要乱动啊，不要乱动，不要乱除乱乘，说不定可以消掉。摆着就好了，这是毫升哦，这是毫升哦，不行哦，待会带要带成公升哦，因为莫奴用的是公升啊，公升啊，摆着不要除，留着它，然后再去做它，然后呢要莫尔数，莫尔怎么做？有质量怎么求莫尔？除以原质量或分子量啊，小瓢虫啊，然后呢？
分子量多少会做吗？应该会背嘛，98啊，已经出了 N 遍了，有往里面带啊，0.5，好，剩下就是都有啦，塞回去就好了，都有就该有都有啦，砷也有啦，钼也有啦，就往里面塞就好了，塞进去，我们就是简单的数学啊，所以2.875。这样做完了，就是把条件给我们，请我们把它变成钼浓度，或者请我们把它变成重量百分浓度，就记得那个公式是长成什么样子，把需要的东西找到塞进去，答案就出来了。其实很简单，该放公升放公升，该放钼放钼，该放质量放质量就好了，没有什么特别。这就是我们的例题跟练习，让各位了解怎么算重量百分浓度，怎么算钼浓度。OK。